花莲地区原民人口，依内政部数据指出，花莲县约有93000多人，而聚会所的新建在文化推广上也更显得重要。县议员林振福19号在县府以及立委郑天才跟原民行政处就县府提出的花东基金第四期待核定中，与争取预算的四个部落聚会所是否能够在今年争取到相关的预算来执行新建，而目前所遇到的问题进行意见的交换。目前花莲县有许多部落仍旧没有聚会所，困扰的问题除了土地取得不易以及设计规划经费不足，新建聚会所的计划才会牛步缓慢。19号在立委郑天才的协调之下，期待能够加速解决中央与地方土地取得以及设计规划经费不足的困难。首先感谢我们郑委员这次召开的花东基金第三期的建设方案，持续为我们的部落的一个新建的一个启程。那今天所谈到的滚动式的一个聚会所，那我们看到委员的极力的争取，带来他的资讯跟作为，让我们地方都知道现在我们的委员怎么去争取为我们的花东基金去建设我们整个13个乡镇。那目前我们寿丰乡就是寿丰村、光荣村，在滚动式上，那今年的12月应该会陆续的新建。那我也希望我们的乡亲能够期待我们寿丰光荣的一个大的部落能够继续持续的去施作。县府自106年花东基金第二期、第三期已编列部落聚会所计划执行至今，而目前花莲县政府已提出花东基金第四期待核定中的四个部落聚会所，寿丰村、古丰村、光荣村、仁安村正积极争取相关的预算，四个部落聚会所均取得相关的先期作业，包含土地取得、都市计划变更以及建筑执照的取得。所讨论的四个部落聚会所在112年所需执行之应的数额，若是满足，建议县府能够即刻依程序提报修正计划，并办理工程发包执行。立委曾天才以及议员林振福也将协助争取相关预算的编列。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